这四句肉麻话，女人要经常对男人说，尤其是中年夫妻，男人最爱听。夫妻相处要互相照顾，互相支持，互相坦诚等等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一点也是很重要的，就是肉麻话。每对夫妻都有各自的相处模式，但肉麻话是每对夫妻之间肯定有的。很多时候男人经常会对女人说肉麻话，女人觉得这很正常。其实反过来，女人对男人说肉麻话，对男人来说是一种不一样的感觉。男人心里也有柔软的一面，女人要学会打开男人柔弱的这一面。经常对男人说这四句肉麻话，尤其是中年夫妻，男人最爱听。一，除了我爸，你是我这辈子最崇拜的男人。这是对男人的一种肯定，男人最爱听的这样肉麻话。中年男人没有年轻时候的魅力，变成一个油腻大叔，这个时候的男人最希望得到男人的肯定。如果女人经常对男人说这句肉麻话，男人会很自信，不会觉得年龄是阻碍，而且也会更加爱你。二，你还和年轻时候一样帅，一样有魅力，这是对男人的一种赞美。中年夫妻年龄越来越大了，夫妻之间也不好意思说帅呀、魅力呀这些话，男人会觉得已经过了那个年龄，说这些肉麻话会不自在。其实男人心里是很想听到这样的话，只是不好意思张嘴。这个时候女人就要打开男人的这种羞涩，女人要学会对男人说这句肉麻话，在心里也会觉得你更重要，更能增加你们之间的感情。三，不管你怎样，我都会一直在你身边，这是一句让男人放心的一句肉麻话。生活中不仅是女人到了中年压力大，男人也一样，到了中年压力也大。当男人变成一个大叔，还能听到女人这样说，男人心里是很开心的，也是非常愿意听，这是对爱情的肯定。你们之间的爱情已经升华了，男人也会更努力的去经营你们的爱情，也会更加爱你。四，我爱你，这是最简单的一句肉麻话了。对于中年夫妻来说，这句话很陌生，但也非常熟悉，因为这句话是刚恋爱时经常说的一句话，也是最直接表达感情的一句话。中年夫妻面对生活、孩子，这句话可能很久都没有说过了。如果女人经常会男人说这句话，男人会觉得又回到了刚恋爱那会儿，心里会非常开心。男人也会感慨，这么多年还是那个贴心的人，时间没有把我们的爱情消耗掉。感情就是这样一点一滴培养出来的，没有一下感情就深厚的爱情，也没有一直美好的婚姻。在感情的道路上，需要我们去用心呵护。女人要对男人经常说这些肉麻话，男人会更加爱你，同时男人也会感受到你的爱。尤其是中年夫妻更需要这些肉麻话，两个人都不要不好意思，这些话有利于感情的加深。